嘿嘿，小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们是人见人爱的熊大熊二组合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要和小朋友们分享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东西。那这个是什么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哎，这好像就是一个涂鸦画呀。那有什么神奇的地方呢？我们拿起来看一下吧。我们看到这里呢，画了一只小鸟，然后第二步呢，给这只小鸟涂上了黄色。然后第三步就是神奇的地方了。那这只小鸟呢，可以从这张纸上撕下来哦，是不是特别的神奇呢？我们再来看一下，有哪几种颜色的笔呢？有黄色、粉红色、蓝色、绿色，然后呢，还有一支黑色用了描边的笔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包装的背面，我们看到这里面装了一张透明的卡片。然后呢，还有一张画满了图案的这个纸，那有小鸟、蘑菇、花朵、海豚，还有一只小兔子。然后呢，就是剩下的这些颜料笔和一支黑色的笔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说明步骤。那第一步呢，就是用这张透明的这个卡片呢，覆盖在这张有图案的纸上面。然后第二步呢，在这个透明的卡片上面呢，用黑色的笔沿着下面这张纸的图案呢，描出这个边。然后第三步就是给我们描的这个图案呢，涂上颜色。那第四步，等这个颜料的颜色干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图案从这个卡片上撕出来，然后可以贴在玻璃上做装饰。哇，这个真的非常有意思呀！那接下来让我们把它打开，然后来试玩一下吧。打开之后呢，我们看到这里面有一个透明的塑料薄膜，那这个呢就是用来覆盖在这张纸上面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张纸上的图案。那这个呢是海豚，这个海豚顶着一个球。然后呢，这只小兔子，还有两个不同的花，一只小鸟，一个蘑菇。那先让熊大开始吧。那熊大就画这只小兔子吧。我们要先用这支黑色的笔描出这只兔子的轮廓。我们将这个透明的塑料膜呢，覆盖在这张纸上面，然后可以开始沿着这个兔子的形状描绘了。哇，小朋友们，这只兔子的形状呢就出来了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给这只兔子涂上颜色。